铁蛋，你都知道我来了？别激动，别激动，别激动，饿了吧？这是大伯给铁蛋牛的猪肉豆腐，来，吃吧吃吧。大伯就是不让他吃狗粮、狗零食啊、火腿之类的啊。这2天乖一点啊，趁着大伯不在家就给您放出来啊。还是挺可怜啊。不过咬鸡的话，可能是某些狗的天性啊，可能它有一点烈性啊，见到其他那些小动物的话，就激发了它的捕猎能力了啊。别斯文了，赶快吃，要不然鸡来把它吃完了啊。又收到好多药子啊。是在电线锅。什么黄柏？桑皮，叶桑皮。叶桑皮啊。嗯。哦，这起什么作用啊？这叫作用度了，那我就不懂。哦。嗯。野桑树皮子。嗯。这位阿伯专门就是收这些各种各样的药材啊。是的。在他柜面。这贵了，我们收都是收12块钱斤。收12块。哦，那你送到中药铺是吗？哦。我们交13块。交13块，一斤赚1块钱。那挺不容易啊。这是我阿布家，来看一下我送他的那只小猫，在这里。天气冷了啊，他们就睡在火坑这里了。不是母子胜母子，还不知道这只是公猫还是母猫啊？还认不认识我？哦，不认识啊。黑妞的孩子，这只猫有11、12年了。哇，这里还有一点温度啊。我阿布他们刚烧火做过饭，不怎么长啊，可能是吃的不好还是啥。好了，你们好好生活啊。哇，还有这么多鱼哦，水已经干掉了啊。这是我堂哥的鱼塘，2年没抓鱼了啊，看他今年抓不抓鱼。不抓鱼的话，我把它盘下来吧，过年的时候抓。同样底部全部都是泥巴，稻田改造而成，但是它这个这么清澈，水深和我那个差不多，可能还没有我那个深啊。那我估计是没什么鱼了，放了1000尾鲤鱼。哎，这群蜜蜂跑了吗？没跑。刚敲一下它的大门，它就出来看一下。好了，该起床了。这本来都没有路，就是我和大伯经常走啊，走出一条路出来了。这里放了几群蜜蜂，早上温度还非常的低，所以啊，基本上都没出勤。个别的那些特别旺的那些群啊，在出勤。一般它在里面正常的情况下啊，你这样敲一下。听到吗？就明显的振翅膀的声音。这里有一个蝙蝠洞穴，我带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季节没蝙蝠了啊，但是里面厚厚的一层蝙蝠粪便。这个季节蝙蝠不知道躲到哪里越冬去了啊。到夏季的时候这里很多，然后这里的蝙蝠粪便，都被我和大伯拿去做肥料了。本来厚厚的一层。整个这个坑啊，全部都填满了的。这里面还有不少，都湿润的啊。你们看到上面长青苔的啊，都是蝙蝠粪便。这里没弄的原因就是因为是湿润的嘛，那里面更多。一般蝙蝠都喜欢躲到那里面。到时候要把这些蝙蝠粪便清理出来，自然晾干、晒干，然后才能当肥料。有的人他说，有蝙蝠的地方啊，他说基本上是不会有蛇。我倒觉得有蛇多的地方啊，看不到蝙蝠了。我刚才就是敲击了一下风筒啊，他都感觉到有人催他开门了。
山里面的温度啊，比村里面要低一点。这种是白两斤，这种果实可以吃的。熟透了还可以啊。上个月吃还没熟透啊，吃起来有那种，反正可能很多朋友没吃过那种味道啊，说不出来那种怪味。现在吃起来还比较甜了啊。反正这些野果都是一样，你还没完全成熟的时候，它都比较涩口。明天的话去给敬老院，就是有一块平场，上次给大家拍视频啊，那块平场的话，就是因为年久失修嘛，然后垮下去了。我给大伯打电话，就是说接下来天气就是温度一天比一天低嘛。我到时候怕温度太低了，混凝土不好凝固。今天的话就托人从县城带材料过来了。然后的话就把那个混凝土扛把它保一下。大伯说等他过来，让大伯多休息一段时间吧，因为毕竟70多岁了，刚摔伤嘛。恢复期要久一点，那和年轻人肯定没法比了。他就是怕请工到时候就是花钱嘛。我和大伯做，那这样的话就不用花钱。籽比较大，就是那一点皮，还可以啊，一种中药。在这些岩石缝隙里面发现的蛇皮啊，基本上都是烙铁头。这里断掉了，还有一节在这里，十有八九啊，蛇就在这个岩洞里面。烙铁头是最喜欢在这些岩石缝隙里面的，五步蛇也喜欢钻啊，但是没有烙铁头这么喜欢。进山啊，钻岩洞就怕这种红彤彤的果实叫火棘，可以放心的吃的这种。关注我比较早的朋友对这个环境应该比较熟悉了吧？这个就是我之前挖的鱼塘。因为只有20-30公分的水深啊，所以绝大部分的鱼都被野生动物吃掉了。看一下今年的鱼塘收获怎么样吧。这地上长的都是寒梅，这种果实你像成熟度这么高啊，吃起来口感非常的好，都是成片长的这种。哇，那就休息一下来吃一下吧。漂亮不？这种吃起来酸酸甜甜，甜度大过酸了。你看，随便摘一下都这么多。这种寒梅的话，到下个月就很少见了啊。所有果实应该都是一样的结果，瓜熟蒂落。我都喜欢这样一口吃。哇！一个一个是吃不出这种感觉，一口吃满口的酸甜味，非常过瘾。虽然说冬季了啊，但是山里面的野花还是不少。这个季节蜜蜂主要采的就是冬桂啊，也就是梨木蜜了。9月瓜的藤蔓叶子全部都是青的啊，但是瓜你们看，已经过季了。这个到时候要把它砍一下啊，要不然夏天经常从这里走，上面偶尔它就有一条蛇，特别是那种竹叶青和那种翠青蛇啊，它老是喜欢在那个树上面，人在下面走，所以非常的不安全。这种也是梨木的一种，这种花期要到12月中旬左右。梨木有很多种啊。那前面就是我房子了。大黄、小柳、铁头、火榴，这猕猴桃野生动物全部都吃完了。他们叫着来了，我在这里。你个小六，我都听到你叫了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你个小六，哎，只有你们。好好好，大黄和铁头呢？大黄和铁头去哪里了？你个小六！
你一个小六！如果在山里面它向我发起进攻，我可能还干不过它啊。好了，大黄铁头，房子就在这岩洞里面啊。哎，那大黄把铁头带到哪里去了？啊，小六，大黄和铁头嘞？小的时候非常的调皮啊，现在大了变得这么乖。啊，回去吧，小六。走，回去。走吗？这是上半年种的辣椒，已经过季了。这是下半年种的白菜啊，白菜大部分都成活了啊，只是萝卜没成活。那边的大蒜也成活了。不多啊，但是这一点够我和大伯吃了。你个虎妞还知道等我？走。你看大蒜苗发的还可以啊。好，太阳出来了。不过现在也快中午了。太阳一出来了之后，这山里面就是蜜蜂的世界了。奇怪了，大黄和小六怎么还不来迎接我？大黄！哇，他们都分开行动啊！虎妞一般是不会跟大黄出去的，他就是跟着小六。走，我们去看一下。他们也算是慢生活啊，都快中午了才出来干活。走，我们去看一下大黄和小六去哪里了啊？和铁头啊。那他们是到山里面去了，要不然大黄的话，只听到我的声音啊，贼近的，老远就迎过来了。哇，铁头，你这咋整的？哇，铁头也中毒了，也是这种黄虎妞，你让哇还有血，慢，哪里有血啊？那刚才是我这血是从哪里来的？这里还有血吗？咋整的，铁头？那还好啊，给虎妞的药还没喂完。走，铁头，我们回去。走吧，回去吧。和虎妞的症状一模一样啊。走，铁头，我们回去。走吧。应该是吃了蟾蜍了，上次兽医是这么说的。他看我的视频啊，他说10有8九就吃了蟾蜍。走，铁头，我们回去。走，铁头。走，铁头，走。要把它抱着回去啊。走吧，铁头。过来呀，铁头！你们去接一下铁头。大黄，你今天把它带到哪里？你怎么不中毒？我问你，你怎么不中毒？你怎么口里面没有血？怎么铁头都有？好，把铁头抱回去，把虎妞药就停了吧。虎妞已经完全康复了啊，就喂给铁头了。走了，铁头，我们回去。走。不抱着它啊，它都走不动了。走了。大黄，你今天把它带到哪里？走，虎妞。已经非常的虚弱了啊。好了，铁头，不要紧了，以后别乱吃东西啊。我不明白这血是从哪里来的，铁头啊！奇怪了，大黄怎么不中毒啊？大黄，你今天把铁头带到哪里？你怎么不中毒？
虎妞又开始显得五大三粗了。铁头这个时候应该是没有食欲了啊！哎，别走，铁头！别走，铁头，铁头！我叫他别走，他还坐下来等一下我。好，走，我们去喂药去了啊！他一直要出去，先给你喂完药，你再出去啊！黑牛回来了没有？我倒是不是弄错了？怀孕的是你啊！你看你这个肚子了。好了好了啊。铁头经常欺负咪咪，这下咪咪还蛮亲他啊。这2款药，一款是解毒的，一款是维生素 B。每一种的话都买了10多瓶。虎妞的话就暂时停药了吧，虎妞已经完全康复了啊。他站一会儿都站不起了，极度虚弱了啊。来，铁头喝药了，药喝了就好了啊。好好来，你是最贵的，来吧，来。啊，对，好，这只是一种啊，还有一种。好了，药喝了你就出去啊。咪咪，你也喝一点是不是？这个可不怎么好喝哦。来吧，喝了就好，喝了就好了。这个可以多喝一点吧，维生素啊，不要紧，来。好了，哦，好。你要好好陪着他，知不知道？你整天咩，你看了，你现在正是你献殷勤的时候，你现在把铁头陪护好了，他下次就不欺负你了嘛，是不是？你说我说的对不对，咪咪？你看了，我一摸你就打呼噜，你这只懒猫。刚才给铁头放出去了。虎妞中毒的时候，有个朋友他说，虎妞不应该关在家里，应该放到外面去。他中毒了之后，自己会到野外去找草药来解毒。当时我是半信半疑的，然后到县城畜牧局门市部给虎妞买药的时候，畜牧局工作人员跟我说，他说狗中毒了之后不应该关在家里，应该放到外面去，他自己能识别得出什么药能解毒，他会去吃什么草。我也没跟他说啊有没有这样的事，但是工作人员亲自跟我这么说啊，那可能就真的有这么一回事啊。只是没时间，下午还要进山，要不然的话跟踪一下铁头，看他找什么草吃。这些动物还是都有灵性的啊。那现在弄午饭吃，炒个辣椒炒鸡蛋，辣椒鸡蛋都是在集市上买的。今天的食材有青椒3个鸡蛋，太阳躲起来了啊。但是温度现在有10几度嘛，所以蜜蜂照样的出勤。冬桂花正在大开花，总共还有这5只鸡。这5只鸡基本上一天到晚都在这里，晚上的话就躲到我这个楼板下面来了。但是奇怪了啊，112不在了之后，它们也不产蛋了，都是几只母鸡。112什么时候不见的都不知道。我记得以前我村里鸡没有母鸡哦，隔壁家有公鸡，对，它才产蛋吗？我们看一下集市上买的鸡蛋，这个和土鸡蛋有明显区别啊。土鸡蛋它是蛋黄没这么红，这个很红啊，看起来很好看啊。再加盐搅拌均匀。一个人的饭菜就是太麻烦了，既要煮饭又要炒菜，所以基本上在家里我就怎么方便怎么来。鸡蛋我不喜欢煎得太熟了，起锅，然后再把刚才生鸡蛋把它烫熟，碗里剩余的啊。我每个星期起码要吃掉10多个鸡蛋，
西红柿炒鸡蛋、西红柿炒辣椒，我都非常喜欢。咪咪，我要吃饭了，你要不要来吃一点？啊？你不要？哦，不好意思，又把你吵醒了啊。哦，没事没事，今天鸡蛋炒辣椒你不吃了。好好，你继续睡觉去吧，去吧。然后再把饭装到这个蛋碗里面。这蛋的话就没浪费的，我非常喜欢吃鸡蛋。到目前为止，只有大黄没中过毒。也从来没受过伤啊，每一只狗啊都中过毒，受过伤。你就像小六啊，今年都中过2次毒，有一次应该是被蛇咬，有一次比较轻微啊，有一次严重的脖子啊、头啊全部都肿大了，而且的话血流不止啊，拍了好几天视频啊，然后连打了1个星期的针，搞得现在小六看到我拿针或者拿药，它老远都跑了。而且的话，这几只狗当中都怕大黄。大黄真的是成精了啊！那吃完饭的话，下午还要进山去管理蜜蜂。从山里面回来之后，然后再给小六用药。等到晚上每天编辑完视频也差不多到12点或者12点多了，再给它喂餐药，看明天情况怎么样。不行的话就要去畜牧局了。应该是和虎妞是一样的症状，只是没看到它明显的那个黄色泡沫，但是手上都是这黄色的湿湿的啊。应该也是吃了蟾蜍了啊，那就分享到这里吧，明天见。